咳嗽就喝川贝枇杷膏 ？No No No， 你知道吗？有些咳嗽吃川贝反而会越吃越严重。川贝属寒性，如果你是久咳不愈、支气管敏感、手脚冰冷、体质偏寒、小孩、长辈、体质虚弱者，对这些人来说，吃错不仅没效，还可能越咳越久，越咳越严重。其实这时候更适合的食补是燕窝。中医古籍说，燕窝入肺生气，补而不燥，它温和润肺，修复气管，体质敏感也能安心吃，不寒不燥不刺激，才是真正适合大多数人的日常保养。咳嗽气管差，选对食补才能真正改善。想知道市面上有没有燕窝枇杷膏吗？欢迎私讯我哦。